要设 BOT 在我们离潭潭北这个地方的话，我想应该也会带动这个观光。嗯，纵管处离潭观光旅馆的 BOT 案哈，我们位于那个花莲县的寿丰乡离潭的北端哈，我们是想在这个地方设立那个观光的旅馆。那我们将也要以国际星级的湖滨的文旅哈，来作为我们开发的定位。我们将希望这个地方这个场域能够建构我们纵谷旅游轴线的一个，在我们北门户就是国际路线当中的，我们能够行塑低碳绿色观光的漫游的基地，为开发定位跟结合我们的离潭的慢活，还有低碳。健康旅游的理念，所以说我们来办理这样子一个观光旅馆 BOT 案的一个招商，因应我们环保节能以及以后观光旅游的趋势，所以说我们调整的我们的一个内容就是以同级的绿建筑为基础，并鼓励民间机构能够朝向一个绿建筑的目标来迈进，所以我们有稍微有调降。那此外呢，我们依照市场的定位，我们再来检讨我们招商的条件，包括我们的基地面积在增加，还有我们增加我们法定停车位的空间的使用，许可期间的年限呢也再来做调整，那营运权利金也有在做调降，那我们希望说就这样子的一个调整当中，能够更符合市场的机制。